哇，我很喜欢你的车轮旋转的方式。我的宝贝，你非常漂亮，我想要你很久了。我在说我的车很明显，观看呜呼上的新视频，了解当一个男人得到一辆车时会发生什么吧。亲爱的，周年快乐，我有个惊喜给你，它停在外面。哇哦，这是你的新车，恭喜你。 Yes， 我们拥抱吧。好的，也许下次。即使你已经被雨水浸湿了，爱是还给他遮雨。爱是给自己一杯饮料。给他一杯。看你的了，孩子。这真浪漫，我们牵着手一起走，只有你我还有你的车。哦，这是你的第一个孩子吗？恭喜哦。是个男孩还是女孩？都不是的，是我的车钥匙。哦，给爸爸笑一个。你是我的骄傲和喜悦。甜心，我有个礼物给你。哦，不是你，珍妮弗，我的宝贝。让我成为你的司机，无论疾病和健康，直到轮胎漏气把我们拆开为止。把这个壳子放在你的轮子上，你是我的灵魂伴侣。亲爱的，我可以借你的车兜风吗？我会小心的，拜托。谢谢。这是你的钥匙，西奥。什么？你把我有男子气概的车变成了什么？这些是泰迪熊吗？里面有什么可爱的毛绒动物收藏？我的车是散发着野蛮和阳刚之气的地方，但是我想我会保留这只熊。当你有车时，连把垃圾拿出去也是开车的绝妙借口。开了整整三码，我们到了。出来，垃圾，我们做到了。哦，我的脚趾，好痛！西奥，帮帮忙！珍妮弗，我的汽车防盗器响了，我的两个灵魂伴侣都在呼救，我应该先救谁？这是一个艰难的选择。发生了什么事，宝贝？你还好吗？虚惊一场。珍妮弗，开门。真，我想帮你。No！ 拜托，不要嫉妒他。你不会相信我度过了多么难忘的一天，发生了太多事情。嘿，亲爱的，你在那边看什么？你的车的照片。又一次，你爱他胜过爱我。珍妮弗花了很长时间才能再次做好准备。
画你的眼睛到底需要多长时间？你只有两只。拜托，真，快点，我已经等了一个多小时了。他要去挑选衣服，这需要一段时间。那双鞋，也许我应该在 Instagram 上做个调查。终于，我们可以上车了。现在轮到西奥做准备。他需要调整所有的东西。擦所有的窗户。告诉我什么时候该系好安全带。调整镜子。你完成了吗？你只有一个轮子，我永远不会离开这个停车位的。啊，珍妮弗，醒醒，我们走了。我的宝宝必须总是很干净，我给你洗个澡，甜心。然后我会给你打蜡，我希望你到处都闪闪发光。好的，你很干净了。这什么？一个小污渍。哦，天哪，现在我必须重新开始。上车吧，朋友们。但是没那么快，你们想穿着户外鞋进入这个神圣的空间吗？展示一点尊敬，穿上拖鞋。那什么味道？做个甜甜的梦哦，西奥，你珍贵的车在哪儿？你永远不会再出现在我们之间了，汽车机器人。尝尝我的汽油的滋味。只是一场噩梦。除非你喜欢男人爱车的故事吗？那么就在下面发表评论，告诉我们你是否想要一辆车，以及你得到车后是如何表现的吧。亲爱的朋友们，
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请点赞和点击铃铛，不要错过呜呼上任何有趣的新视频哦。